年终奖1块，你打发叫花子呢？上司王伟把1枚硬币丢在我桌上，满脸讥讽。爱干就干，不干滚。我平静地删掉电脑里所有个人文件，提交离职。7天后，我正在马尔代夫的沙滩上晒太阳，一条国际新闻推送弹了出来：华创集团市值一夜蒸发100亿，核心 AI 天穹系统全面瘫痪。而我的手机正被总裁刘振宇的夺命连环 call 打到滚烫。尊敬的客户，您的账户收入、年终奖金人民币1元。手机银行的推送消息在屏幕顶端停留了3秒，然后消失。我盯着那行字消失的地方看了足足1分钟，没有愤怒，没有不甘，甚至心跳都没有一丝一毫的加速，就像一颗石子投进深不见底的古井，连个回声都没有。办公室里，同事们正在小声议论着各自的年终奖，有人拿了3个月，喜气洋洋；有人只拿了1个月，骂骂咧咧。我的上司项目主管王伟挺着啤酒肚，端着茶杯，施施然地从我工位旁走过。江源啊，短信收到了吧？我没说话，抬眼看他。他从口袋里摸出1枚亮闪闪的1元硬币，啪的一声丢在我桌上，硬币弹了一下，滚到我的键盘旁边，发出清脆的声响。诺，公司系统发1块钱嫌麻烦，我个人补给你食物。他声音不大，但足以让整个项目组都听得清清楚楚。周围瞬间安静下来，一道道目光混杂着同情、讥讽和幸灾乐祸，齐刷刷地投了过来。江源，别怪我，谁让你不听话呢？让你把天穹系统的核心构架文档交给我，你跟我打马虎眼。让你在演示会上把我列为总设计师，你当着总裁的面说你是独立开发者。哼，你一个连 Python 入门语法都搞不懂的草包，也配当总设计师？我心里冷笑，面上依旧平静。他见我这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脸上的肥肉抽动了一下。怎么不服气？1块钱年终奖就是告诉你，你在公司就值这个价。是我王伟让你留下来的，不然你早被优化了。爱干就干，不干滚。最后5个字，他几乎是吼出来的。整个办公室鸦雀无声。我终于有了动作。我拿起桌上那枚硬币，在指尖掂了掂，哐当，声音不大，却像一记耳光，狠狠抽在王伟的脸上。他的脸色瞬间涨成了猪肝色。我没再看他，我点点开公司的 OA 系统，找到离职申请页面，行云流水的填好申请原因那一栏，我敲下4个字：另谋高就。点击提交。提交完，我转身就走，然后我开始清理我的电脑，指尖落在键盘上，动作干脆利落，没有半分迟疑。桌面上的所有个人文件在3秒内化为乌有。放心，公司的核心资产我一字节都不会动，但我留下的那些私人笔记，一个字都别想再看到。我做完这一切，关掉电脑屏幕，屏幕骤然暗下，映出我毫无波澜的侧脸。随后站起身，拿起挂在椅背上的外套。自始至终，我没有和任何人说一句话。办公室里死一般的寂静，芳芳才隐约的敲键盘声，低语交谈声尽数消失，空气压抑得让人窒息。所有人都像看怪物一样看着我。王伟张着嘴，脸色铁青，似乎想说什么狠话。我从他身边走过，连眼角的余光都懒得给他一个，彻底无视他难看至极的脸色。滚，你给我滚！江源，我告诉你，离了华创，你屁都不是，有种你别回来求我。我拉开玻璃门，脚步没有一丝停顿，背影坦荡决绝。求你，你会求我的。走出华创大厦，下午的阳光有些刺眼，落在肩头，驱散了办公室积压的所有压抑。我掏出手机，屏幕不断弹出未接来电，提醒我无视了上面来自 HR 和几个同事的未接来电。我直接点开通讯录，找到了一个号码：金牌房产。李姐，江老弟，怎么有空给姐姐打电话了？是不是想换个大点的房子，准备结婚了？李姐，不换房，卖房。电话那头沉默了3秒，空气短暂凝滞，方才爽朗的笑意彻底消散。卖房？江老弟，你没开玩笑吧？你那套房子位置那么好，上个月还有人想加价买，你都舍不得。没出事
就是想换个地方生活。我言简意赅，语气平淡无波，要求只有一个：快。为了速度，价格可以比市场价低5个点。李姐是聪明人，混迹房产行业多年，瞬间听出了我语气里不容置喙的决绝。行，5个点的让利，我保证3天内给你找到最爽快的买家，办完全部流程，你等我消息。挂了电话，我抬手拦下路边驶过的出租车，打车回家。房子不大，90平米，是我用前些年做私活赚的钱付的首付。这里承载了我独居的日常，藏着我数年平凡琐碎的生活，有我生活的一切痕迹，但我没有丝毫留恋。过往牵绊，在此刻尽数烟消云散。我找出2个最大的行李箱，平铺在地板上，开始有条不紊地收拾。衣服只带几件应季的，书籍一本不带。唯一被我小心翼翼放进箱子里的是一个加密的移动硬盘，里面是我这些年所有的私人代码库和项目心得，是我真正的不动产。华创给了我平台，但天穹是我一个人的孩子，我带走的是我的思想，不是他的躯壳。手机又响了，刺耳的铃声打破了屋内的安静，是王伟。我随手挂断，干脆利落的拉黑。紧接着，一个陌生号码打了进来，我接了。只见清华屏幕，没有半点犹豫。江源，我是 HR 总监，关于你的离职，我已经提交了，按流程走就行。我语气淡漠，不带一丝波澜，提前截断了对方冗长的说辞。你的离职交接工作还没做，特别是天穹系统，王主管说他接手不了。他当然接手不了，他连屎都吃不上热乎的，靠着抢功劳混日子，根本没有半点实打实的技术能力。那是他的问题，不是我的问题。我的工作范围内，所有代码和文档都在公司服务器上，一字节没少。至于他看不懂，可以回炉重造。说完，我不等对方再多废话，直接挂了电话。世界彻底清静了，再也不用接收公司琐碎又糟心的消息。李姐的电话打了进来，声音里透着难以掩饰的兴奋。蒋老弟，有个海外回来的客户，就喜欢你这个户型和位置，我们现在就去签合同，他那边委托人、律师全在，今晚就能走完大半流程。然后我关上门，头也不回地走向电梯。再见了，我的过去，再见了，被压榨的社畜江源。从这一刻起，我只为自己而活，签合同、办手续、过户。在李姐和那个爽快买家的高效运作下，一切都快得不可思议，全程没有一丝拖沓与繁琐。第3天上午，手机弹出银行到账提示，一笔7位数的巨款稳稳地落在了我的银行卡里。看着手机短信提示的余额，我第一次感觉到了所谓的底气。这笔钱足够我肆意挥霍很长一段时间了。我没有片刻耽搁，立刻打开航空公司的 APP， 目的地没有特定的目标。我闭上眼睛，手指在手机屏幕上随意滑动，然后猛地停下。马尔代夫，不错，阳光、沙滩、比基尼，正好去给发霉的心情杀杀菌。我订了最近一班的头等舱机票，单程，没有归期。收拾完这一切，已经是下午，距离飞机起飞还有5个小时。我找了个咖啡馆坐下，点了一杯最贵的冰滴。这几天公司里的人像是疯了一样找我。王伟的电话被我拉黑后，他就换着不同同事的手机打，我一概不接。后来他们似乎放弃了电话，开始给我发微信。从一开始的威胁、命令，到后来的质问，再到现在的服软。江源，你到底想怎么样？回来把工作交接完，年终奖的事我可以跟公司申请给你补上。江源，你的离职流程还没走完，按规定是不能离岗的，这会影响你后续的被调。元哥，你快回来吧，王胖子快疯了。天穹系统有几个模块的自动化脚本，报错了，我们谁都看不懂你写的逻辑。我看着这些信息，嘴角勾起一抹冷笑。报错了，这才哪到哪儿，真正的好戏还没开场呢。那些脚本是我为了方便自己维护写的，里面埋了无数个基于时间戳和特定服务器日志的触发器。一旦我离职，我的个人账户被注销，连锁反应就会开始。它不会立刻崩溃，但会像一头被病毒感染的巨兽，从内部开始一点点腐烂。
直到最后轰然倒塌。而能解除这一切的只有我。我慢悠悠地喝完咖啡，将所有联系人，包括小张，全部拉黑。然后我卸载了微信，起身拖着行李箱走向机场。登机前，我取出手机卡，用指甲一掰，啪的一声，小小的芯片断成两半。我把它丢进机场的垃圾桶。世界彻底清静，飞机在跑道上加速，巨大的推背感传来。我看着窗外越来越小的城市，像一个正在远去的与我无关的梦。华创、王伟、刘振宇，再见了。不是再也不见。马尔代夫的阳光比我想象中更烈，也更舒服。我躺在私人水上别墅的露天躺椅上，海风吹过，带着一丝咸湿的暖意。手机早就换了本地的号码，除了用来预定个潜水课程，几乎就是个摆设，与世隔绝的感觉，该死的甜美。而此刻，千里之外的华创集团总部顶层总裁办公室内，气氛却压抑得如同冰窖。总裁刘振宇的脸色比窗外的乌云还要黑。废物，一群废物。密闭的总裁办公室，气压极低。刘振宇脸色铁青，将一份厚重的文件狠狠地摔在王伟的脸上。明天就是和 M 国飓风资本的最终技术演示会，你知道这次收购对我们有多重要吗？50亿刀。现在你告诉我，天穹的核心数据处理模块全面阻塞了。王伟浑身一颤，后背瞬间被冷汗浸透，双腿发软，几乎要跪下来，整个人惶恐至极。刘总，我们也没想到会这样啊。江源那个小王八蛋，他走之前肯定动了手脚，他写的那些东西，我们找了公司所有的技术专家都解不开，他电话打不通，人也找不到了。刘振宇气得胸口剧烈起伏，眉宇间满是暴力，死死指着王伟的鼻子。人找不到了，一个大活人还能从地球上消失了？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掘地3尺也要把他给我挖出来。如果明天的演示会出了任何岔子，你就给我从这楼上跳下去。办公室内，刘振宇烦躁地扯了扯领带，眉头紧锁，周身戾气十足，拿起手机快速拨通了一个号码。喂，给我查个人，江源，前华创员工。他满心焦躁，迫切想要找到江源补救漏洞。他不知道此刻的江源正身处温暖的海边，戴着墨镜，慵懒地靠在沙滩躺椅上，这身材比看代码养眼多了。海风轻柔拂面，裹挟着淡淡的咸湿气息，阳光正好，岁月安稳。至于华创的死活，关我屁事。演示会当天，华创集团最顶级的会议室里，装潢奢华高端，灯光肃穆。宽敞的会议席上坐满了金发碧眼的外国人，个个神情严谨，气场十足。为首的是飓风资本的首席技术官，一个叫大卫的严肃中年人。他西装笔挺，面色冷峻，眉眼间满丝审视，气场压迫感极强。刘振宇心底紧绷，脸上强挤出得体的商业笑容，躬身陪同在侧，姿态极尽恭敬。王伟僵硬地站在巨大的显示屏前，高度紧张，手心里的汗把遥控器都彻底浸湿。各位，接下来我将为大家展示天穹系统。他深吸一口气，郑重按下了启动按钮。大屏幕上酷炫的地球模型开始旋转，无数条数据流流转闪烁，画面极具科技感。还好，开场没出问题，只要顺利走完演示，一切都还有挽回余地。大卫先生，我们的系统可以提前预测到全球任何一个主要股市的异常波动。他的话还没说完，大屏幕上的地球模型突然卡住了，旋转的动作变得一顿一顿，像是年久失修的破风扇。紧接着，屏幕中央弹出了一个鲜红的感叹号，下面跟着一行英文小字。整个会议室瞬间死寂。王伟的脸唰的一下白得毫无血色，他指尖颤抖，疯狂地按着手里的遥控器，但屏幕毫无反应，彻底陷入瘫痪。怎么回事？怎么会这样？大卫的眉头紧紧皱了起来，眼底满是错愕与失望。他身后的技术团队神色凝重，纷纷压低声音开始交头接耳。会议室里细碎的议论声格外刺耳。
刘振宇的笑容瞬间僵在脸上，浑身僵硬，他感觉自己的血液都快凝固了。王伟，快重启，手动干预。不行啊，王总，我们没有最高权限，所有核心模块都被锁死了。锁死了？谁干的？是江源的个人权限加密，只有他的密钥才能解开。刘总，看来你们的系统还不太稳定。今天的验尸就到这里了。至于收购的事，我想我们需要重新评估了。说完，他带着团队面色淡漠，头也不回地走出了会议室。50亿刀的收购案，就因为屏幕上突兀的一个 no， 彻底化为泡影。江源，好一个江源！把他给我找出来，不惜一切代价，必须给我把他找出来。恐慌像瘟疫一样在华创集团高层蔓延，天穹系统瘫痪的消息根本瞒不住。第二天一早，华创的股价应声而跌，开盘不到半小时直接跌停，市值一夜之间蒸发了数十亿。刘振宇的办公室变成了战时指挥部，他派出了公司所有能动用的人力，甚至花重金请了私家侦探。江源的身份证信息、家庭住址、社交账号，所有能查到的东西都被翻了个底朝天。结果令人绝望，江源的公寓已经卖了，新户主根本不认识他，他的手机号已经注销，他所有的社交媒体账号在1周前就全部注销，干干净净，仿佛从未存在过。他们去江源的老家，一个偏远的小县城，找到他年迈的父母。两位老人只知道儿子在大城市工作，很有出息，但已经快半年没联系过了，更不知道他去了哪里。线索在江源登上飞机的那一刻就全部断了，他就像一滴水汇入了大海，无影无踪。王伟这几天瘦了整整一圈，他和他手下的技术团队不眠不休地守在服务器机房，试图破解江源留下的天书，但他们越是尝试就越是心惊。天穹的底层架构比他们想象的要复杂和精妙100倍，整个系统就像一个完美的金字塔，而江源的个人密钥就是塔顶那块独一无二的宝石。没有，他整个金字塔就是一堆毫无意义的废尸。王伟十分震惊，让技术负责人去汇报。刘总，我们发现了一件事。技术负责人面色惨白地向刘振宇汇报。在系统的开发者日志里发现，天穹从0到1的所有代码，从构想到实现，开发者签名都只有一个人，江源。刘振宇颓然地坐倒在椅子上，他现在才明白，他赶走的不是一个普通的员工，他赶走的是天穹的创世神，那可是价值50亿美金的灵魂，是损失的巨大财富。而这一切的起因仅仅是1块钱的年终奖和王伟那个蠢货的几句羞辱，既荒唐又可笑。悔恨的毒液开始疯狂地啃噬他的心脏。继续查他的出入境记录，他肯定出国了，把他给我翻出来。公司的混乱，苏晓都看在眼里。苏晓是刚来公司1年的实习生，江源曾经带过他，在他眼里，江源哥是个沉默寡言，但技术牛到爆炸，也愿意教新人的好前辈。他亲眼目睹了王伟是如何把江源的功劳据为己有，也看到了江源被1块钱硬币羞辱时那平静的可怕的眼神。当江源离职后，公司里的人都在嘲笑他冲动，只有苏晓隐隐觉得有什么大事要发生。现在预感成真了，看着王伟像疯狗一样到处咬人，看着刘总那张能刮下霜来的脸，看着公司论坛里关于天穹系统之父离奇失踪的匿名帖子被秒删，苏晓只觉得一阵快意，活该，一群有眼无珠的蠢货。晚上他回到自己的出租屋，打开电脑，登录了一个海外的技术论坛。他用匿名账号敲下了一篇帖子，扒一扒国内某 AI 巨头如何用1块钱逼走创世神，导致100亿项目崩盘。帖子里他没有指名道姓，但把事情的来龙去脉用一种诙谐又讽刺的口吻描述得清清楚楚。1块钱的年终奖，不干就滚的咆哮，核心系统的人为瘫痪，50亿美金的收购告吹，每一个字都充满了戏剧性的张力。帖子发出去不到1个小时，就被顶上了论坛首页，评论区直接炸了。我去，这是什么神仙操作？1块钱逼走核心大神，
这公司的 CEO 是脑子进水了吗？我猜这个创世神现在正在某个海岛上喝着香槟，笑看这帮有病公司股价跌停吧。太解气了，这简直是2023年度最佳职场复仇爽文。求大神联系方式，我们公司愿意出2倍，不5倍年薪，挖他。苏晓看着这些评论，笑得在床上打滚。江源哥，你看到了吗？所有人都知道你受了委屈，所有人都站在你这边，你不是一个人。他不知道的是，这篇帖子很快就被翻译成各种语言，在全世界的互联网上传播开来。1块钱的故事成了一个梗，一个关于资本、傲慢与技术尊严的现代寓言。华创集团彻底火了，以一种最不体面的方式。我确实在喝着香，哦，不是鸡尾酒，不过我没可笑，我内心没有什么波澜起伏，我只是平静地看着手机屏幕上的新闻推送。华创集团市值一夜蒸发100亿，核心 AI 天穹系统全面瘫痪。新闻配图是刘振宇那张憔悴的仿佛老了10岁的脸。这么快就崩了，比我预想的还早了3天。看来王伟那个草包比我想象的更能折腾。我放下手机，继续欣赏着夕阳下的海景。这时，我放在桌上的另一部备用手机突然震动了一下，我的目光看去，是一封邮件。发件人的后缀是硅谷最顶尖的科技巨头之一星云科技。我有些意外，也很惊讶。这个邮箱是我出国后才申请的，除了用来和酒店联系，几乎没给任何人。我心下有些疑问，他们是怎么找到我的？我点开邮件，内容很简洁，也非常一目了然。尊敬的江源先生，我们关注您很久了，您在天穹系统中展现出的架构能力令我们惊叹。我们知道您目前是自由身，星云科技向您发出最诚挚的邀请，待遇都可以谈。我们希望您能带领我们创造一个超越天穹的产品，期待您的回复。邮件的末尾附上了星云科技创始人兼 CEO 的私人联系方式，可以看得出他们的诚意。我看着这封邮件沉默了，想了一晚上，直至第2天早上，这个想法还在我脑海里徘徊。去硅谷创造一个超越天穹的东西，我是有点感兴趣的。我也想创造一个这样的东西，有点意思。被人当成垃圾一样丢掉，又被人当成珍宝一样捧起。有人弃我如杂草，有人视我如珍宝，这种感觉确实不赖。我没有立刻回复，让子弹再飞一会儿，才能有最精彩的一幕。猎物要有耐心，才能卖出最好的价钱。而现在，猎人不止我一个。我心想，刘振宇应该也快找到我了吧，不然也太废物了。刘振宇确实快疯了，股价连续3天跌停，董事会天天逼宫，他感到十分心力交瘁。飓风资本那边已经发来了律师函，要求华创为技术欺诈行为进行赔偿，一切事情都快把他逼疯了。公司内人心惶惶，离职潮已经出现，再找不到江源，华创就真的完了。终于在砸下7位数的重金后，私家侦探那边传来了消息，他们通过层层追踪航空公司的旅客信息和高端酒店的预订记录，终于锁定了我的位置，马尔代夫以及一个本地的电话号码。刘振宇拿到号码的那一刻，手都在抖。他把自己关在办公室里，深呼吸了好几次，才拨通了那个号码。电话响了很久才被接起。喂，一个平静甚至有些懒散的男声传来。是我，是被你赶走的那个人，是被你羞辱的那个人。江源，你到底去哪了？到底在哪儿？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下，然后是更平静的声音。你是装，接着装。这句你是像一盆冰水，把刘振宇浇了个透心凉。他这才意识到自己现在不是高高在上的总裁，而是一个有求于人的孙子。他的语气瞬间软了下来，甚至带上了一丝他自己都未曾察觉的谄媚。江源，是我，刘振宇，刘总。哦，刘总啊，我拉长了语调。有事？有事，当然有事。刘振宇急切道。公司出了点问题，天穹系统
需要你回来主持大局，是吗？我的声音里听不出任何情绪。公司不是还有王主管吗？他可是总设计师，没有我应该也没问题吧？哪壶不开提哪壶，我最在行了。刘振宇的脸瞬间憋得通红，他仿佛能听到自己被打脸的声音。我又听他说道：江源，我们不谈这个，你开个价吧，要多少钱你才肯回来？他以为钱能解决一切。刘总，你觉得我现在缺钱吗？我轻笑一声，我卖了房子，那笔钱够我在马尔代夫躺10年了。而且星云科技的 CEO 刚给我发了邮件，年薪8位数，美金还带股权。你说我为什么要回去？他大惊。星云科技，刘振宇彻底懵了，他最大的噩梦成真了。江源，这个被他亲手推出去的天才已经被他的竞争对手盯上了。江源，你听我说，你不能去星云，这是商业背叛。背叛？现在说我是背叛？我之前在为公司工作的时候不忠诚吗？在我被你们用1块钱羞辱的时候，你们怎么不谈什么背叛和忠诚？在我被王伟逼着滚蛋的时候，你们怎么不谈情分和人情？刘总，我累了，要晒太阳了。说完我挂断了电话。刘振宇只能听到被挂断的嘟嘟嘟的声音。我直接挂了电话。听着手机里传来的忙音，刘振宇呆滞地站在原地，冷汗一滴一滴地从额头滑落。他知道他最后的筹码没了，主动权已经彻底地转移到了那个他曾经视如草芥的年轻人手中。刘振宇没有再打来，他知道没用了。第二天，我的邮箱里收到了一封来自刘振宇私人邮箱的信，信里不再有任何威胁和质问，通篇都是卑微的请求和忏悔。他承认了公司的错误，承认了对我的不公，他愿意撤掉王伟的一切职务，他愿意给我公司副总裁的职位加10%的干股，只求我能给华创一条生路，给天穹一条生路。我看着这封声情并茂的信，只觉得可笑。早知如此，何必当初？现在想求我了，晚了。不过就这么放过你们也太便宜了。我思考了10分钟，敲下了一封回信。我的要求很简单，只有2个。第一，你和王伟2个人在全球直播平台上召开公开新闻发布会，向我江源公开道歉，道歉稿的内容必须由我来写。第二，我要华创集团以我的名义向国内青少年科技创新基金会捐款1个亿，这笔钱是我未来10年在华创本应拿到的薪资和分红，我预支了，送给那些比我更需要它的年轻人。完成这2点，我会把天穹的最高权限一次性密钥发给你。至于回不回去，你想都别想，只给你们24小时考虑。邮件发出去，我知道刘振宇会答应的，1个亿对他来说是割肉，但相比于整个公司灰飞烟灭，这笔钱他必须出。公开道歉是羞辱，但相比于破产清算，这点脸面他也要不起。果然，不到1个小时，我收到了回信，只有1个字：好。鱼儿上钩了。我笑了，然后我花了1个小时，精心撰写了一篇长达3000字的道歉稿，里面详细描述了王伟是如何剽窃我的成果，刘振宇是如何默许这种行为。文笔之犀利，用词之苛刻，足以让任何一个要点脸皮的人当场社会性死亡。我把道歉稿发了过去，并附上了一句话：直播的时候一字不改，一字不漏，否则密钥自动销毁。现在我只需要泡杯咖啡，等着看戏就行了。一场全世界都会瞩目的好戏，这场直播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引爆了全球互联网。直播的标题就叫华创集团总裁刘振宇、前主管王伟向江源先生的公开致歉会。无数吃瓜网友、科技圈大佬、金融界人士都涌进了直播间。镜头前，刘振宇和王伟穿着深色的西装，站在聚光灯下，
他们的身后是华创集团巨大的 logo。刘振宇的脸憔悴而灰败，像是瞬间老了20岁，看起来整个人颓废极了。王伟更是胖脸煞白，双腿都在微微发抖，看起来更是狼狈又无措。各位媒体朋友，各位网友，刘振宇拿起话筒，声音沙哑干涩，像被砂纸磨过一样。我想他现在一定很惶恐。他看了一眼提词器上我写的那些字，眼角剧烈地抽搐了一下，但他别无选择，他只能念：今天我华创集团总裁刘振宇和我身边的这位前项目主管王伟将再次向一位被我们深深伤害过的天才员工江源先生致以最沉痛、最深刻的歉意。接下来的半个小时成了刘振宇和王伟一生中最屈辱的时刻。他们在我写的稿子下把自己扒得体无完肤，从王伟如何抢功到刘振宇如何偏袒，从1块钱的年终奖到不干就滚的咆哮，每个细节都像一把刀割在他们自己身上，也割开了华创那张虚伪的面皮。直播间的弹幕已经疯了，我去，史诗级名场面，霸道总裁在线磕头认错，王伟这个坏人脸都不要了，还好意思站在这儿，江源大神牛啊！这才是技术人员的顶级复仇，捐款1个亿，格局。办公室里，苏晓看着直播，和同事们抱在一起，又哭又笑。而我在马尔代夫的别墅里，平静地看着这一切。当刘振宇念完最后一个字，深深鞠躬的时候，我的手机收到了一条银行短信，1个亿的捐款已经到账，合作愉快，我的任务完成了。至于华创的死活，就再也与我无关了。密钥解开了天穹的锁定，但华创集团已经死了。这场惊天动地的直播让他的声誉彻底扫地，沦为全行业的笑柄。我内心毫无波澜，因为这是他们该承受的。飓风资本的收购案彻底告吹，还反过来索赔天价违约金，股价一泻千里，再也没能爬起来。核心技术人才大量流失，客户纷纷解约，不到3个月，这个曾经不可一世的 AI 巨头就宣布了破产重组。刘振宇引咎辞职，一夜白头，看起来憔悴极了，疲惫不堪。王伟则被行业彻底封杀，听说后来去了一个小县城，做起了网管，被人认出来后，羞愤得无地自容。他也在为他做过的错事承担后果，而我则要去拥抱我未来的美好生活了。一切都在变好，一切都会变好。这些都是我后来听说的。我接受了星云科技的邀请，来到了硅谷。他们给了我一个独立的实验室，一支顶尖的团队和不受限制的预算。我在这里开始了新的征程。我的目标是创造一个真正能改变世界的东西。天穹只是一个开始。1年后，我站在星云科技的新品发布会上，作为新一代 AI 系统启明的总设计师，面向全世界。台下是无数闪烁的闪光灯和一张张充满敬畏与崇拜的脸。发布会结束后，我回到海边的别墅。加州的阳光和马尔代夫一样温暖。我看着远方的海平线，想起了很久以前，那个在办公室里被1块钱硬币羞辱的下午，那个平静地删掉文件，平静地走出大门的自己。我的人生从那一刻起才真正开始，不是报复了谁，而是我终于成为了我自己，那个可以自由定义自己价值而不被任何人标价的江源。加州的海风带着淡淡的柑橘香，拂过星云科技总部顶层的落地窗。我站在透明的观景台上，指尖划过眼前悬浮的全息投影。这就是属于我的新时代。新一代 AI 系统启明的核心架构数据流正以柔和的蓝光在空气中缓缓流淌。距离那场华创集团的公开致歉会已经过去1年。我是硅谷科技圈公认的 AI 架构天才，星云科技独立实验室的总负责人。助理利亚的脚步声轻轻从身后传来，这位硅谷顶尖的职业经理人手里拿着平板电脑，语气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郑重。将全球科技峰会的组委会发来最终确认，他们希望你担任
本届峰会的主旨演讲嘉宾。演讲主题定为 AI 的未来、技术尊严与人类价值。另外，国内传来了新的消息，华创集团的破产清算程序在今天正式走完了。我没有回头，目光依旧落在启明系统的数据流上，语气平淡的像是在谈论今天的天气。华创的事不用特意告诉我，和我没关系了，我不太有兴趣知道他们的动向。莉亚轻轻点头，将平板电脑递到我面前。但有一个细节，我觉得你应该知道。华创破产后，原有的天穹系统被第三方资产公司以极低的价格收购。他们试图重启系统，却发现没有你的核心算法授权，天穹永远只是一个空有外壳的废壳。哪怕他们挖走了华创当年所有的技术人员，也没能让系统正常运行超过24小时。我瞥了一眼平板上的新闻，标题刺眼：昔日100亿项目天穹沦为废铁，收购方血本无归。配图里曾经光鲜亮丽的华创大厦，如今挂着破产清算的横幅，门口围着讨要薪资的前员工，一片狼藉，心底没有丝毫波澜，就像当年看到那一条1亿元的年终奖短信时一样。因果循环从来都是如此。把峰会的资料放在我桌上，我收回目光，转身走向实验室。另外，启明的多模态交互模块测试今晚8点启动，通知所有核心团队成员待命。莉亚应声离开，观景台上再次恢复安静。我拿出手机，点开了许久未登录的国内社交账号，一个匿名的小号，只关注了一个人，苏晓。这个当年在海外技术论坛为我发声曝光华创恶行的小姑娘，如今已经不是那个怯生生的实习生了。她的最新动态是一张入职国内顶尖科技公司的照片，配文：坚守技术初心，永远不向不公妥协。我嘴角微微上扬，给这条动态点了一个赞，随即退出账号，将手机丢在一边。苏晓有她的路要走，我也有我的征程。就在这时，实验室的加密电话突然响起，铃声急促，打破了室内的宁静，像是有什么大事要发生。我有些疑惑，这种加密线路只有星云科技的创始人兼 CEO 霍华德能直接拨通，所以我没有犹豫，直接按下接听键。霍华德沉稳的声音立刻传来，带着一丝少见的凝重：江，有一件事需要你亲自做决定。怎么了？发生什么事情了？你说吧。他在电话那头说，飓风资本今天通过董事会向我们发出了合作意向，他们想注资15亿美金入股启明项目，唯一的要求是让你主导开发一款对标天穹的舆情管控 AI 系统，用于全球商业数据垄断。霍华德的语气顿了顿，补充道：他们表示只要你肯接手，薪资、股权、决策权，一切都由你定。我靠在椅背上，指尖轻轻敲击着桌面，发出规律的轻响，听起来很诱人，但也只是听起来而已。我知道飓风资本当年就是这家公司因为天穹系统瘫痪，直接放弃50亿美金的收购，反手给华创发了律师函，成为压垮华创的最后一根稻草。如今他们转头就找上了我，想利用我的技术实现资本的贪婪扩张，真是讽刺。拒绝？我拒绝和他们合作。我没有丝毫犹豫，语气斩钉截铁。霍华德，启明的诞生初衷是为了让 AI 服务于人类，而不是成为资本收割利益的工具。他们的诉求违背了我们做技术的底线。霍华德笑了起来，声音里带着释然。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我已经让董事会驳回了他们的请求。对了，还有一件事，国内的青少年科技创新基金会刚刚发来感谢信，你以个人名义捐赠的1个亿，已经资助了全国237个青少年科技项目，其中有10几个孩子的 AI 创意拿到了国际大奖。这个消息让我心头微动。当年要求刘振宇以我的名义捐款1个亿，不是为了报复，也不是为了虚名，只是想把华创欠我的换成真正有价值的东西，送给那些怀揣技术梦想却可能被现实打压的年轻人。如今看来，这笔钱花得值。替我回复基金会，后续每年我都会以启明实验室的名义追加捐赠，持续支持青少年科技创新。
我对着电话说道：“没问题。”霍华德应下，随即挂断了电话。挂了电话，我刚想投入启明系统的测试工作，实验室的门再次被推开。莉亚急匆匆地走进来，脸上带着几分诧异。江，楼下大堂来了2个中国人，说是从国内特意飞过来找你，报出的名字是刘振宇和王伟。我敲击桌面的手指骤然停下，其实我心里是震惊的，也是惊讶的。我没想过会是他们2个人来找我。空气瞬间安静下来，只有服务器运转的轻微嗡鸣，就像我此刻的内心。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要来找我。刘振宇、王伟，这2个名字已经快被我遗忘在记忆的角落，现在又提起，不免让我有些心烦。我以为华创破产之后，他们会彻底消失在我的生活里，永远不会再有交集，就像永不交集的2条平行线。让他们上来，我平静地说道，没有丝毫情绪波动。莉亚有些担忧地看着我。江，需要我安排安保人员吗？他们看起来状态很糟糕，会不会？不用，他们翻不起什么浪，让他们进来。10分钟后，实验室的门被轻轻推开，2个身影佝偻着走了进来，和我记忆中那个意气风发、高高在上的华创总裁，以及嚣张跋扈、肚大腰圆的项目主管判若两人。刘振宇面色很白，脊背弯得像一张弓，身上穿着还是当年的旧西装，脸上布满皱纹和疲惫，眼神浑浊，再也没有当年在总裁办公室里摔文件咆哮的力气。王伟更是狼狈不堪，身材瘦了一大圈，曾经的啤酒肚消失不见，脸上带着怯懦和卑微，眼神躲闪，不敢抬头看我，双手紧紧攥着一个破旧的帆布包，浑身都在微微发抖。他们站在实验室门口，看着眼前宽敞明亮、布满顶尖科技设备的实验室，看着站在全息投影前一身简约休闲装、气场沉稳的我，瞬间僵在原地，脸上写满了窘迫和自卑。这就是当年那个被他们用1块钱羞辱、被他们逼着滚蛋的普通员工，如今却站在了硅谷科技的金字塔尖，成为他们仰望都够不到的存在。巨大的落差让2人的脸色一阵青一片白，张了张嘴却发不出任何声音。我没有主动开口，只是静静地看着他们，目光平静，没有愤怒，没有嘲讽，也没有怜悯，就像看着2个完全陌生的路人。良久，刘振宇才艰难地挪动脚步，向前走了2步，对着我深深弯下腰，声音沙哑得像是被砂纸磨过。江先生，对不起，我们是来向你道歉的，真心实意的道歉。王伟也跟着连忙弯腰，头埋得极低。没等他们继续开口，我便打断了他们的道歉。有话直说，别磨叽，我没空听你们讲这些。刘振宇抬起头，浑浊的眼睛里泛起泪光，带着一丝哀求。江先生，华创破产了，我欠了巨额债务，妻离子散，老家的房子也被拍卖了。我们知道我们罪有应得，不该来打扰你，但是我们实在走投无路了。他顿了顿，咬了咬牙，继续说道，我们听说飓风资本有意和你合作，只要你帮我们在飓风资本说几句话，我们感激不尽。王伟也连忙附和，眼泪都快掉下来了。江哥，我知道我当年不是东西，我愿意给你做牛做马，弥补我的过错。求你给我一个机会，我再也不敢嚣张了，再也不敢抢别人的功劳了。我看着眼前这2个卑微到尘埃里的人，心里没有任何快感。当年的公开道歉，1个亿的捐款已经了结了。我和华创和他们之间的所有恩怨，我从来不是一个赶尽杀绝的人，但也绝对不是一个以德报怨的人。我不会帮你们。我语气平淡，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决绝。当年你们对我做的一切，不是偶然，而是你们骨子里的傲慢和贪婪导致的。如今的下场是你们自己选的，和我无关。先不谈我是不是要和飓风资本合作，就算是，我凭什么要帮你们？这种人，践踏技术尊严、压榨员工的人。你们的道歉我收下了，但你们的请求我不会答应。面对江源的出现，刘振宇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身体控制不住的晃动，险些栽倒在地。
他慌忙死死攥住身旁王伟的胳膊，才勉强稳住身形，声音带着难以掩饰的颤抖与恳求，向江源低头认错，祈求他能网开一面。毕竟他们已然为过去的所作所为付出了代价。听到网开一面4个字，我只是轻笑一声，目光平静却带着刺骨的寒意，缓缓落在刘振宇和王伟身上。我语气淡然，却字字诛心，反问两人，当年自己被刘振宇默许用1块钱年终奖羞辱，被王伟逼着滚出公司的时候，他们是否有过一丝怜悯？是否想过为他网开一面？江源语气冰冷地戳破了两人的心思。若不是天穹系统瘫痪，华创公司濒临破产，走投无路，他们绝不会疯了一样找上门来，求他回去救场。说完，我挥了挥手，语气没有丝毫缓和，吩咐身旁的莉亚将两人送出去，并且不许他们再靠近公司半步。莉亚立刻上前，礼貌却坚定地做出请的手势，示意两人离开。刘振宇和王伟还想再做挣扎，继续恳求，却被莉亚态度坚决地引向门口。走到门口时，王伟彻底崩溃，猛地挣脱莉亚的引导，扑通一声跪倒在地，对着江源的方向连连磕头，痛哭流涕地忏悔，诉说自己上有老下有小的窘境，祈求江源可怜可怜他。可江源自始至终都没有看他一眼，径直转身走向全息投影，重新将注意力投入到启明系统的工作中。他心中清楚，对恶人的怜悯便是对好人的不公。他从来都不是心慈手软的圣母，只是一个坚守底线，凭借自己的技术一步步拿回属于自己尊严的普通人。莉亚最终将两人拖出了实验室，实验室的门重新关上，彻底隔绝了外面的哀求声。接下来的几天，刘振宇和王伟并没有离开硅谷，他们守在星云科技总部的楼下，每天都试图堵我，可没等他们靠近，便被公司保安赶离。没想到他们不知从哪里得知我参加的某个峰会地址，在酒店楼下拉起了横幅。这件事很快被硅谷的媒体拍到，登上了科技版的头条。全球网友都很支持我。昔日 AI 巨头总裁与主管跪求当年被羞辱员工原谅，1块钱年终奖的后续，作恶者的最终下场。当年那么嚣张，现在知道求饶了，晚了。自己做的恶，自己承担后果，别想卖惨博同情。江源大神做得对，这种人就不该被原谅。践踏技术人才的资本，最终都会被时代抛弃。星云科技的公关团队很快处理了这件事，联系当地警方，将扰乱公共秩序的刘振宇和王伟带走，随后遣返回国。听说回国后，两人因为长期负债，生活潦倒，彻底消失在了公众的视野里，再也没有任何消息。而我自始至终没有再关注过他们半句，我的生活早已和他们彻底切割，没有丝毫交集。3个月后，全球科技峰会在硅谷正式召开。果然，在我离开后，天穹系统全面瘫痪，那家公司市值蒸发100亿，收购案泡汤，最终破产清算。而我来到了硅谷，加入了星云科技，打造了启明系统，一个真正服务于人类、坚守技术初心的 AI 产品。我今天讲这个故事，不是为了炫耀我的复仇，也不是为了控诉曾经的不公，我只是想告诉所有人，技术是有尊严的，人才是有价值的。任何试图践踏技术尊严、压榨人才的行为，最终都会付出惨痛的代价。AI 的未来从来不属于贪婪的资本，不属于傲慢的管理者，而属于每一个坚守初心、热爱技术、愿意为梦想付出的人。我们做技术，不是为了被谁标价，不是为了给谁做嫁衣，而是为了用自己的能力创造价值，改变世界，成为真正的自己。永远不要让别人定义你的价值。话音落下，台下再次爆发出震耳欲聋的掌声，比之前更加热烈。无数人站起来对着我鞠躬致敬。全球各大媒体同步直播了这场演讲。江源技术尊严，不要让别人定义你的价值等关键词瞬间冲上全球热搜榜首。国内的青少年科技创新基金会第一时间转发了我的演讲视频，配文致敬江源先生，致敬每一位坚守技术初心的追梦人。无数年轻的技术从业者被我的故事激励，纷纷在社交平台发声，
坚守初心，不向不公妥协，做自己价值的定义者。现场座无虚席，来自全球各地的科技大佬、行业精英、媒体记者齐聚一堂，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舞台中央的演讲台上。我穿着一身简约的灰色衬衫，缓步走上台，站在麦克风前，台下瞬间响起雷鸣般的掌声，持续了整整1分钟，才渐渐平息。我看着台下无数双充满期待和敬畏的眼睛，缓缓开口，声音清晰而沉稳，通过同声传译，传遍全球每一个角落。今天，我站在这里，不想谈论复杂的 AI 算法，也不想介绍顶尖的技术架构，我只想和大家分享一个故事，一个关于1块钱的故事。1年前，我是一家国内 AI 公司的普通员工，我耗时3年，独立开发出了核心 AI 系统天穹，这是我倾尽心血的作品，就像我的孩子一样。然而，我的上司剽窃我的成果，想把我踢出局。公司的总裁默许了这一切，最终我收到了一份年终奖，1.00元。上司把一枚硬币丢在我的桌上，告诉我在公司就值这个价，爱干干，不干滚。台下传来一阵哗然，所有人都露出了震惊、愤怒的神情。我平静地继续说道：我没有争吵，没有愤怒，我只是删掉了自己的私人笔记，提交了离职申请，卖掉了房子，远走他乡。我知道，一个不尊重技术、不尊重人才的公司，注定走不长远。演讲结束后，我被无数媒体和科技大佬包围，采访、合作意向、投资邀约纷至沓来，但我都一一婉拒了。对我而言，这场演讲只是为了给当年那个被1块钱羞辱的自己一个正式的交代。如今，交代已毕，我该回归我的技术世界了。峰会结束的当晚，我回到加州海边的别墅，推开落地窗，赤脚走在柔软的沙滩上。夕阳西下，金色的余晖洒在海面上，波光粼粼，海风温柔，海浪轻拍着沙滩，发出舒缓的声响。我拿出手机，拨通了一个越洋电话，打给远在国内老家的父母。电话很快被接通，母亲慈祥的声音传来：小袁，我和你爸看了你的演讲，太骄傲了。你爸刚才还哭了，说我儿子有出息，没给我们丢脸。臭小子，好好干，别骄傲，坚守本心，别学那些歪门邪道。我笑着应下，和父母聊了许久，聊家里的近况，聊他们的身体，聊那些琐碎却温暖的日程。挂了电话，我坐在沙滩上，看着远方的海平线，心里一片澄澈安宁。这时，手机收到一条消息，来自利亚、江、启明。系统的最终测试圆满成功，各项指标远超预期，全球首款真正意义上的普惠型 AI 系统正式诞生了。我看着消息，嘴角扬起一抹释然的笑容。天穹已死，启明当空。我的故事从来不是一场复仇的爽文，而是一个普通人面对压迫的反击。海浪依旧在轻轻拍打沙滩，加州的阳光温暖而明媚，未来的路还很长。但我不再迷茫，不再畏惧，因为我知道，只有自己才能定义自己人生。属于我的传奇才刚刚开始。